看他的名字，他是谁？再大声一点，他是谁？许富凯。让我们一起掌声欢迎许富凯。所有淡水的朋友，全场的尖叫声来一下！带来这一首歌，不好的事都放风吹。感情亲像风吹在飞，飞远无的吹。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假情假意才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雨，风吹人甲等孤孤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风吹过，风吹过，行你陪走，无人来陪。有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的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绵绵海角无在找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旁边的朋友，还有这边的朋友，还有饭店看台区的朋友，谢谢你们。感情亲像风吹在飞，飞远无的吹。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假情假意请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雨，风吹人甲等孤孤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风吹过，风吹过，行你陪走，无人来陪。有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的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绵绵海角无在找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想你永远藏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绵绵海角无在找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骗人，他骗人，怎么了？什么？跟我说他感冒，声音不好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一大早起来，整个声音是，我跟你讲，不是你感冒，你就跟他们说你不行，说灯辉代唱啊。你们月经吗？你们月经吗？还是因为这样子你才坚持？不好意思啊，黄登辉。我的荣幸啊，我的荣幸。我跟你们讲，你知道现在全台湾最红的大学是什么大学吗？武大。
大学。最近正在招生当中啊。对，赶快到教务处报到哦。今年跟大家小那个宣传一下，介绍一下武木大学。武木大学呢是我的最新专辑，然后呢，它是在讲林森北路的故事。那林森呢就是5个木组成的，所以就是武木大学。那在29号呢，那个中午呢，我的数位平台都可以听到我的新歌，希望大家多多的支持，谢谢。耶，赶快去注册报道了！而且这一次风格其实也是非常的新，就是从那个森林性走出了那个变成林森系样子，长大了。而且他都跟很多人一起合作，那个小天还有那个叫什么？光平，左光平有合作那个一起合唱那一首歌，一起合唱歌曲。小虾鹅。那个大天呐，大天。现在这个画面正在送出去，你们是让全世界知道你们跟陈大天有多不熟了。你们对得起大天，不好意思哈，等一下会跟你回心嘞。因为那首歌我刚才说小天对不对？对，我也想说奇怪，跟小天，我怎么会想着小虾的脸，然后叫出阮经天的名字？吓我一跳。后来，我们先让傅凯休息一下，等一下有很多歌要跟大家一起分享。等一下再跟你聊，没问题。阮经天的事情。不是这个了，好，谢谢傅凯，谢谢。我们的稍待呢就准备要开始。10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一所大学合作，听说叫做武木大学，是不是？他们可能再长大一下才会去武木大学。现在高中生未满18岁不可以去武木大学哦，是不是傅凯校长？校长这边可以来听歌啦，可以来听歌。欢迎大家报考，可以报考，可以报考啊，对。但我这边贴心小提醒大家一下，要报名费是不是？不，我们要大会报告插播一下，因为刚刚是说轻轨已经塞满了，大家如果要运用那个大众运输的话，可以坐公车，不要人挤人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我看现在这样子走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。啊，慢慢走，安全最重要。因为傅凯还有很多歌要跟大家分享的哦。对啊。那让那个校长好好介绍一下，你要跟哪一所学校合作？我要跟新北高中音乐班的同学们一起来合作我的歌。哎哇，很荣幸的。太开心了。真的是哇，可以跟金曲歌王合作，我也好想去新北高中音乐班上课。你现在过去，你叫他们情何以堪？你可以去新北的那个高中当警卫，警卫是 OK 的。我觉得不错，那这个就借你拿着好了，好像也很适合。对，他正经的啦。而且我们新北高中呢，这个位在三重。其实大家知道，三重跟音乐也很有渊源。是。对，现在我们大家听的都是唱片，对不对？在以前听的是什么？黑胶啊，卡带啊，等等的。真的，我们傅凯不愧是音乐人，黑胶。我从录音带开黑胶我还没碰，因为我有在收集。因为你家境比较好，看得出来。现在流行听黑胶了。黑胶是全台湾有一个很棒的黑胶图书馆，就在三重。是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三重那时候呢，在台湾全台湾呢90%以上的黑胶都得三重做。对哦，所以这个历史渊源跟新北市不得了啊。音乐。讲到这个，我真的觉得恒均才是真的不得了。对，我来表扬他一下。有塞多少钱给你是吗？你看他连黑胶都这么懂，而且刚才一整段，你说烟火，他在控场，我们都在享受，对不对？对。跨该哑口无言。我看到一颗很大的烟火的时候，说哇 ，big 好大，我还在那边很融入。你跟我说 big big 好大吗？对，我很融入那个情境，可是我就看到了一个很专业的主持人，一直看着手卡，一直在跟大家在放到哪一个篇章的时候，然后提醒大家，然后再做一个烟火的讲述的动作，你完全没有在享受烟火，你在服务大家。我先给吹落去啦，谢谢大家。其实除了我之外，我觉得我们今天还有很多现在正在努力在为大家疏散交通的，我们的警察先生、消防人员、医护人员，还有今天所有现场的工作人员。如果你喜欢今天晚上，如果你觉得今天晚上烟火很棒，表演很棒的话，掌声给这些所有幕后的工作人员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。虽然说我今天晚上一直在开子瑜玩笑，但是他也很辛苦。辛苦啊。对啊，
而且曾子瑜让我最感动的是，有一次那时候我开课，然后突然有人受伤了，所以我的小帮手带他去医护室。曾子瑜整个帮我做报道、签到、收钱的动作。我有去上车了，你不要这样子啊！你不要这样，谢谢你，你不要这样子啊，就是贴心呐。舒涵也是，他们夫妻俩真的很贴心。夫妻哦，今天多亏你不要这样子啊！我认真，我知道。我们之前戏里面过去了，现在离婚了，过去了。好，那感情过去了，2023也要过去了，那我们赶快来听许富凯唱歌好不好？再来这一首《咪就配》，谢谢。耶，掌声欢迎，谢谢。现在好需要干米酒腿。哎呦，记得要比什么动作吧？爱心的，来，谢谢我们新北高中音乐班同学。再给掌声给我们3位同学好吗？尖叫声也来一点。阵阵风吹啊吹来南无啊寒，不知遥远的伊敢有加他山。今夜的天星，你一定知影。痴情人思我的心情，明明是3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了有你的空气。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。爱你的心会停止，双手可以借我吗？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杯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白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两人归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杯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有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全场一起哦！你是我最爱的宝贝，有点太小声了。你是我最爱的，给自己掌声加尖叫声，谢谢你们。是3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了有你的空气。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会停止。双手借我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杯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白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两人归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杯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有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你是我最爱的。
谢谢现场所有的宝贝们，以及我们台上3位宝贝同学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你就送给大家。傅凯在叫我，他叫宝贝。宝贝，亲爱的宝贝啊！哦，哪一出？跟大家宣导一下，各位乡亲啊，我都要帮恁鼓鼓过啊，这帮出去拢搭车哦，塞呀，好不好？没丢急哦。哎呀，就是大家是把心情缓下来，对啊，一起在这边。因为刚才我在那个看烟火的时候，我突然内心百感交集。怎么说？我觉得人生哦，就是当下这一刻。最精彩那一刻，就在刚才我们一起在看烟火的那一刻，美不胜收的那一刻。这就是人生最有意义的时刻，就是当下。对，这个是过去已成历史，未来是充满变，哇，一共人潮众多嘛。所以大家留着继续听歌嘛，对不对？而那璀璨，刚才看到那个很浪漫、很璀璨的那一刻，你突然间那么正经，我真的好不习惯。不是，你当我讲完，我虽然是一个谐星，但是嘛是有正经的时阵你是实力派演员，那不？哦，对。你看这下，我真的感谢。我正要说他的声音，你比主持人较大声。伊无法度啦，伊这是伊慷慨啦。伊咧甲大家讲，即摆咧搭车，对，免着急，咱老人家豆豆甲歌听完，豆豆啊出去，也慢慢走啦，不如这样留下来听好歌啦。对，然后刚才那一刻啊，是，你还要讲啊？要啦，你把它讲完。那烟火，我咧讲感谢你大家啦，也慷慨，没事。那个烟火，那一刹那，是我觉得那个意义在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在我们一起聚在这里。哦，如果那个烟火再美，如果没有你们大家，没有我们一起在这边，那点意义都没有。天哪！今天一切的意义，就是因为我们一起在这里，我们圈在一起，我们一起同在，我们圈在这边，那一刻就是我们的一生一世。哦，所以明年我们一定要再来，同样一个地方，同样一个地点，我们一起去电影院看 Big。不是啦，你那是要看也可以啦，要几轮了啦，明天一定要啦，唱歌啦，唱歌啦，都来继续祝福大家。刘导哦，叫好，需要德华陪你唱吗？不用，没关系。你不是感冒？我怕我会笑场。我跟你讲，因为现在交管在讲话，对，不会影响到你，完全不会影响，会影响到你。我去跟他讲，不要，这是他的工作职责，要让他好好的去疏散。我突然很想看他去讲。傅凯要唱歌，你看剩下。可以了啦，待会辛苦对啦，不要让我去，不要让我。老师麻烦下歌，谢谢。我们再给邓辉哥还有我们子瑜掌声一下。今天一整个下午都在这边为大家服务。带来这一首祝福。刚刚看了这么多漂亮的烟火，希望在2024年大家一样平安健康，事事顺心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陪我，谢谢。这年拢无你的消息，你敢有找到你的春天？花开已经过时，唔通搁再等你。阮亲像花开的花蕊，青春已经褪了色。也无人来同情，若爱你哪通怨恨你？祝福你平平安安、舒舒康康，顺着你的心。爱你的人踮身边照顾你，祝福我平平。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，若是寂寞的时会当想你。
顾你。笑我平平静静一人踮在守护的空地，若是寂寞的心会懂，不是你。祝福就好，没事。新北跨年，今年这一场是我最开心、最轻松的一场，因为看完烟火、唱完歌之后，就可以回家，然后好好睡觉，等待明天2024。对，所以呢，我要很谢谢新北市邀请我来，跟大家唱歌给大家听，然后跟大家一起看烟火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唱一首比较可爱的歌，高雄有谢金燕姐姐。台北呢，新北呢，我也准备了一首她的歌，大家一起嗨好不好？阿邦阿汤，拍子都不对嘞，再一次哦，阿邦阿邦邦邦邦，我干嘛？含泪跳恰恰送给大家。动了就自己动一下啊！耶！谢谢这边的朋友，谢谢你们站着陪我，谢谢。想要抱你抱甲安安安，唔通拖抱甲这为难。莫问敢是有人予我失望。无爱无恨无怨叹，虽然情啊渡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甲这呢乱，我嘛犹原唔惊人情冷暖，阮的双手离开，踮在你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。心甘着滋泪跳恰恰，偏我是一个袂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，我你，茫茫茫茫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安安安，唔通拖抱甲这为难。莫问敢是有人予我失恋，无爱无恨无怨叹。虽然情嘛渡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甲这呢乱，我嘛犹原唔惊人情冷暖。阮的双手离开，站在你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，心甘着滋泪跳恰恰。偏我是一个袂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。茫茫茫茫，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，踮在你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，心甘着滋泪跳恰恰。偏我是一个袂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。茫茫茫茫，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谢谢。
你们很嗨耶，真的很棒哎！啊，看到你们好开心哦，我的感冒都好了。啊，对，你们的热情拿出来，把我的那个体内的寒气逼走好吗？接下来呢，我要准备最后一首歌，这一首歌，刚刚有提到我的新专辑《五木大学》。29号已经数位平台都上线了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的这一首歌叫做《干杯干杯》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林の抜け道見分けると雲の切れ間から美しい月が双手借我来哦！人生百无的行下来，天空想象的世界，这呢迷人，为我存在。威士忌头目甲，想要什么style，只要你爱，我拢会使。干杯，干杯，今夜我是你甜蜜的style，心事不免讲出来，已经收伫我心内。来来。来来，一摆无够，就后摆搁来，我爱一摆无理解。全场的尖叫声在哪里呢？人生百五的行下来，梦来串串是舞台，好戏连台。精彩，小狗也是好玩，看不上的 style， 只要你爱，我拢会使。干杯，干杯，今夜我是温柔的侍女。我早有情那悲哀，将你的笑容找回来。来来，来来来，一个无够，后摆搁来。我爱一摆无理解，世界悲伤甲欢喜，全全无道理。想到过去，都予我注意。我的世界你不免了解，真正的命你你嘛不免知。只要知影，我有知了，有你的真心做风台，袂记所有的无奈。干杯，干杯！若是要哭，通哭予人知。有天人生的苦海，绝对相同真爱。你心百会放下来，今夜做你带我出台来。